曾经刻骨铭心的爱恋。我希望你能把今天的幸福一直都记在心里。命运的捉弄却将他的心彻底撕裂。漫长的八年时间，长到足以让我牢牢记住心中痛苦的滋味，你懂吗？我不想成为你幸福的障碍。 GTV 戏剧台，爱的山河。